emo 了。剪完毛毛，我们汤圆 emo 了，是不是啊？咋了呀？你看现在眼睛也不遮起来了，是不是啊？毛毛都变短了，你看多清爽呀，是不是啊？多好看呀！咋啦？你觉得不好看啊？啊，你觉得剪丑啦？你觉得长毛毛好看啊？咋啦？要睡觉啦？啊？困啦？你看这样多好看呀，毛毛短短的，头圆圆的，咋不开心啦？啊？虽然背上的毛毛剪得有点短，但这样不是清爽吗？对不对？这样不是舒服吗？这样不是凉快吗？是不是啊？干嘛 emo 啦？啊？